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虽瑞懒的频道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来聊聊怎么发现那些早期的像佩佩啊、Turbo、AI Dog 这样子的超级百倍币。那说实话，这些币呢抓起来确实有些难，但是不是完全靠运气。其实呢，有些工具和经验能大大的提高成功的几率。好了，不多说了，咱们直接开始。那想要抓住金狗呢，最重要的就是工具。那首先你得有一个资讯来源，比如说资讯网站，像 Following 还有 CoinMarketCap 这样子的，都是我常用的。在这些平台上，你可以看到推特上面最热门的币种。那具体找代币的工具呢，我推荐 GN 小鳄鱼。那为什么推荐它呢？因为呢，它是专注于新上线的代币，能够帮你快速去筛选这个刚上线的代币。那在小鳄鱼上操作时，首先要看它这个时间筛选，它提供1分钟、5分钟、1个小时、6个小时和24小时的时间筛选。那比如说，你可以选择刚上线5分钟的这个代币，看看有没有潜力币。那最近呢，在索拉纳链上的这个代币呢，不是盲目去查看的，它是有一些重要指标的。那在查看代币信息时，有几个重点非常要注意。我们来这边举个例子，就比如说这个 Bonk。首先呢，就是它的权限是否被丢弃。那如果这个没有被丢弃的话，项目方随时就可以增发这个代币，跑路风险就比较高了。还有这个黑名单的设置，那如果这个代币有黑名单功能，那项目方可以把你的钱包拉黑，导致你无法操作。另外呢，还要看看这个 Top 10的持仓比例，如果它这个持仓比例是过高的话，那么大户砸盘的这个风险就比较大，就要非常小心。还有就是烧池，看看代币是否有销毁机制。还有就是跑路的概率，那小鳄鱼上面会显示项目方跑路的概率，比如说某项目方之前发了10个池子，那跑路有5个，那它的跑路风险就是50%。虽然没有绝对安全，但是展现这些数据的项目方相对来说是比较靠谱的。那新手呢，我建议刚开始的话，小额试水，比如用0.01或者0.02索拉纳，先去熟悉一下这个操作，后面再去进行这个投资。接下来呢，新手注意事项来喽。新手呢，可以多观察、多研究，不要着急一股脑的去冲。可以呢，先用小额资金先积累经验，避免冲动入场导致亏损。其实呢，玩土狗币靠的不只是感觉，工具和经验都非常的重要。那希望今天的分享对你有所帮助。如果你有自己的心得或者踩过的坑，欢迎在这个评论区底下分享，也欢迎加入我的社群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